生误区。大家好，我是爱生活又爱健康的草木七姐，很高兴您能来到我的健康养生小课堂。这几天有一个好朋友说心情不好，想来我们家暂住几天。我说没关系就当来玩呗，就让他住了2天。哇塞，这2天给我折磨的不行为什么？我是白天要工作，晚上呢还有一些额外的工作，但是晚上的睡眠我睡不好，就是因为他老是打呼噜，震天响，搞得我整宿的睡不着觉。我相信这个情况呢，不光是我所遇见，有好多朋友，尤其是夫妻都会遇到这种情况。那打呼到底是什么原因？我们应该怎样去治疗它呢？七姐帮您分析一下，打呼呢一般分为3种，一个是病理性打呼，一个是生理性打呼，第3种呢就是因为一些生活习惯所引起的打呼。病理性的打呼呢，主要是因为鼻咽、口咽、软腭及舌根3处交接的这个地方比较狭窄，从而引起堵塞，所以才会打呼。第2种呢，生理性的打呼就是肥胖。肥胖呢是可以引起打呼的，所有偏肥胖的人，你去问吧，他晚上睡觉是一定会打呼的。第3种就是生活的不良习惯，比如说我们的睡姿或者是枕头的高度，这个都会影响打呼的情况。那我们应该怎样去解决它呢？七姐今天给您3条小建议。第一呢，咱们增强锻炼，增强肌肉的张力，同时呢，睡眠的时候尽量采用侧卧的方式，养成良好的睡眠习惯和生活习惯，不要晚睡晚起，尽量早睡早起。第2种呢，像我们之前说的第1种病理性打呼这个是可以通过手术所去改善的。如果有不怕疼的朋友们或者说打呼实在是影响到你的生活的话，你可以，七姐建议您到医院进行一个诊疗，然后可以让医生帮你安排一场手术，通过手术来扩大咽腔，这样呢可以减少我们打呼的声音和次数。这第3种方式是最简单而且是免费的。我也和我那个朋友说了这个小妙方，他自己回家试了1星期，现在呢还没有告诉我结果，不过呢也就在这1-2个星期吧就能见效，非常简单，就是一个伸舌头的练习。咱们把舌头用力的伸出去，再缩回来，每天100次。还有一个练习就是干漱口练习，不含水，我们把腮帮子鼓起来，像平时刷牙漱口那样多漱几次。上面所说的2个小练习呢，都可以很好的帮助我们对于口腔和软腭、舌根的肌肉锻炼，都可以起到很好的改善效果慢则1个月，快则半个月，您的睡眠、您的呼声就会有很大的不一样。如果你身边有打呼的朋友，也推荐给他，让他试一试吧。喜欢的话点击加关注，我是爱生活又爱健康的草木七姐。